再来看看刚才就很抢镜的身材火辣敢说敢言的柳岩，最近呢她在一档节目的发布会上啊非常性感的亮相，一下子就 hold 住全场。哎，我一直没有机会看你背面到底是什么样子。哦，今天这个穿着很抢镜了，不是为了抢镜了，是我足够重视这个音乐计划的活动。因为就是有机会给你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去努力的争取并且抓住。其实今年一直都在收歌和录歌，今年估计会有一首单曲先出来。说话直率，穿着抢镜，似乎成了柳岩的贴身标签。但是不得不承认，这些年影视歌主持全面发展，的确让柳岩在演艺圈赢得了一席之地。即将在11月上映的《四大名捕二》中，柳岩扮演的如烟更是让人直呼，这简直是要比拼东方不败的架势呀！哦，其中真是有一个造型挺有东方不败的感觉的，而且我的角色太好玩了，真的是可男可女，因为我可以变成任何一个人。最开始的时候不太习惯，就是他导演一直要求就是要眼神，你的狠，你的所有的表达全是用眼睛的力量。我这个杀手蛮帅的。戏里冷眼，戏外惊艳，让柳岩成了不少男粉丝痴情的多面女神。不过在柳岩的心中却始终有一个男演员的位置举足轻重。不好意思啊，杨宗纬，梁朝伟是我首位男神，是我从小到大的男神。我第一部看梁朝伟的作品应该是《鹿鼎记》，所以我还是很喜欢他早期的那种形象。见过我抱过梁朝伟啊。就是我可以主动抱你吗？你要先问我。是梁太，您说不，梁朝伟先生就不了，是吗？对，我终于明白梁朝伟先生是一个好男人，绝对的妻管严。但是我可以握个手吗？可以拥抱。真的吗？对。以前我觉得梁朝伟是我的，小时候，现在就觉得梁朝伟是大家的，就是所有女人都爱他，就好难抢哦。但是就还是在心里给他留了一个位置。梁朝伟和刘嘉玲的感情那是坚如磐石，所以柳岩下回你还是改握手吧。好了。